都伫恁桥顶，表情真痛苦，想袂到讲车骑好好，对着气泵，人甲我弹起来，还伊咧残。听到外面一声爆炸声，嘣！然后有一道红光，后来救护车就很多了。爆炸声连住伫十楼间的住户拢听甲真清楚。昨暝十点外，新北市中和中和路双向车流量依然真大，伫大路中央的人坑挂，虽然讲超过200公斤重，不过发生爆炸了嘛是飞起来，现场佫出火，当时佫出烟，好现场人拢惊一跳。就想说奇怪，怎么突然停电？中途有在恢复电量，然后隔五秒钟又在断电。经过台电的清查，总共差不多造成1500户失电，半点钟后都恢复正常。气泡原因冇初步结果。昨天其实天气非常炎热嘛，所以它孔内有淤泥，会产生部分的一些沼气。那因为我们人孔里面又是一个密闭的空间，孔内的一些高压接头的发生故障的时候呢，它会产生火花，气体膨胀，造成整个人孔盖的整个弹飞。台电强调讲，这条公路无其他的驾驶光线经过检测，嘛无一挂会导火气体。意外发生当时，造成这个桥头的人受伤，第一时间有去病院家看，以协助后续的医疗作为，嘛继续加强配电线路，甲人行挂顺势的检测甲维护。有事没事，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